美妆博主时下都在用，适合新手的美妆工具大公开。姐妹们，这个透明便利贴我不允许有人还不知道。你就算挑到不合适的粉底液，也能用它补救。就比如说你的粉底液买完回来觉得很干啊，你就在这个纸上滴上，完了加2滴的精华，给它混合到一块儿，咱就能在不脏手的情况下整出特别服帖滋润的粉底液。然后每次用完一张就给它撕下来，随用随扔，一次性的，这简直就是懒人福音。还有这个眼线修正笔真的不是吹，咱说谁画眼线都没有手抖的时候啊，这眼线画歪了咱也别伤心，有了它根本不用拿那个卸妆水去擦完重画，还破坏底妆。这个笔芯看见了吗？直接就能拯救画不好的眼线。用完它之后拿这种尖头棉签局部一擦，哎，就马上干净了。还有这个睫毛辅助器，刷睫毛的时候那睫毛膏很容易蹭到眼皮上，底妆不就脏了吗？这个辅助器的弧度是很贴合眼型的，然后这样往上抬一点，这么刷就可以了，就多余的它都会蹭到这个塑料上，看到没？然后下睫毛就用这一头，就妆面完全不会弄脏。自从有了它，刷睫毛再也不会乱晕了。任何一个美少女不拥有这个纳米棉签，我都会难过的。这个头比普通的棉签细那么100倍，勾勒唇线和晕染唇周都特别好用，很细致。它甚至是可以去清理那个耳机和耳机疼，一物多用，算是被我玩明白了。打腮红总是打成猴屁股的，你一定试试这种点彩刷，这玩意根本不需要太多技巧，你只要拿这个刷子蘸完腮红，然后在眼下戳就好了，看打出来的就特别自然。真的也不知道要出去是美死谁。哇哦，你妥做美妆博主这么些年，那还是有点东西的。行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没事挂了呗。抖音、